男人拿出杯里的冰块，发现里面有只猛犸象，奇葩的是身上还扎着几根毛。女人特别好奇，赶紧打开冰箱看看里面还有啥。这一打开不得了 ，Oh my god！ 里面居然有一个微型世界，还有很多小人在里面活动。时间过得很快，中世纪的城堡建起，才过了10分钟，里面已经进入工业革命时期，世界的发展速度越来越快，转眼就来到现代。而冰箱里面的小人也在观察着这两夫妻。一座座高楼拔地而起，天空中也出现了飞机，他们正看得入迷，忽然飞过来一个核弹，男人感觉眼睛都被刺瞎了，脸都红成了猴子屁屁，望着冰箱里的一片火海，女人不忍心再看下去，关上冰箱门。他们决定先吃个披萨。又过了1个小时，男人还是忍不住再次打开，没想到里面没有毁灭，反而发展的越来越好。整个一翡翠都市，天上飞的已经成了飞船，他们还在发展。城市中间建起了巨型设备，它从冰箱四周收集能量，然后爆发能量，化为虚无，爆发的粒子飞出冰箱，就像是在宇宙遨游。这就像人类在收集宇宙信息。环游1圈后，他们重新回到冰箱内，最后消失在了空间。男人盯着冰箱愣了好久，最终决定结束这一切，拔掉冰箱电源。谁也没想到他们会在刚搬进来的新房子遇到这种怪事，两人拥抱互相安慰，关灯睡觉去了。时间来到第2天，两人好奇心又泛滥，他们打开冰箱门，想看看里面还有什么东西。镜头拉近，冰箱又回到了远古时期，到处都是猿人和恐龙，周而复始，文明再一次重启。短片到这结束，不知道大家看完《爱死机》这一集有什么感想，可以和我交流一下。